休斯敦国剧社承建三年，11月4号在中华文化服务中心新建大楼剧场，以新编京剧连台本戏《明皇宠妃》隆重登场，也是疫情以来当地票友首次联手彩妆演出，使得爱好戏曲民众当天过足了戏瘾。在休斯顿，在德州，我们是一群非常有热情，非常对国粹有追求的一群戏迷和票友，我们组成这样一个国剧社。40多年，我们在这块土地上把国粹的这个艺术在我们的心里传承下来，今天也愿意把我们的一点点滴的体会和这个表演来呈现给大家。全剧7段连续登场，由该社资深会员分别担纲。侨界著名主持人曹英泰从介绍国剧社到每场故事大纲精湛叙述，让戏迷充分掌握剧情发展，同时搭配英语介绍，方便外国友人了解故事内容。我要用英文稍微介绍一下今天整个剧的一个剧情。 About 1300 years ago, Tang Dynasty was a very strong, prosperous dynasty in China's history. There is a very famous emperor named Li Longji, also known as Tang Minghuang. And this whole 7 episodes we will introduce is around the love story between Tang Minghuang, Mei Fei, and Yang Guifei. Hope you will enjoy it.当天以梅亭惊鸿展开故事剧情，由休斯敦国剧社理事廖霞饰演的梅妃，与该社资深会员陈南月饰演唐明皇，姚林刚饰演高力士，首先拉开精彩序幕。啊，妃子，你看，梅花盛开，香风阵阵，毫不优雅，孤见你玉骨冰肌，淡妆素服，真可谓梅花寻你三分不了。从今以后，姑就唤你梅妃如何？入梦天恩赐号梅妃，真乃千妃之心意。好好好，待姑亲自与你把盏。这是千妃礼。第二场由该社资深会员、京剧票友世家的蓝玉清饰演杨玉环，描述杨贵妃与唐明皇因缘际会的太真御驾，造就后来一连串缠绵悱恻的宠爱故事。杨太真身价在此，还不赶快见驾？不知身上到此太真几少？平身。啊，杨太真，姑朝时一毕，特来观众念香，不期与你相遇，真可谓天缘凑巧。继续进入芙蓉帐中，暖度春宵的华清赐浴，该社前理事梅派唱腔陆西担纲演出，演绎杨贵妃如何得宠于3000佳丽中。凤鸣春色照花枝，世事星辰暗折事，唱一玉人心自责罪，念念碎碎爱妃，随姑来呀！沿袭梅派及张派情谊的郭峰，诠释第4场贵妃醉酒，
饰演唐明皇没有赴约后的杨贵妃，在伤心之余借酒浇愁，忘其所以的放浪之举。够爱卿，奴婢在，敬酒宴摆下，待娘娘赐饮几杯。遵旨。才貌双全，明理自律，不善争宠的梅妃终究被打入冷宫的第五场楼东探父，由国剧社资深会员薛倩诠释梅妃深宫幽叹的心境。骄纵蛮横的杨贵妃不怕顶撞帝王被逐出宫廷，凄凉感伤的心情由该社资深会员戏剧世家出身的张青担纲诠释。第六场忘却先发，最后唐明皇无奈对杨贵妃的深情准许杨玉环回宫，由国剧社资深会员何丹妮演绎七夕盟誓的千年流传佳句，在天愿作比翼鸟，在地愿为连理枝，将这一场精心制作的大戏以感性结局完成最终篇章。中场所有演员出场谢幕，戏迷纷纷上台献花致意，并涌入人潮要求合影，为这一次演出留下历史画面。社长姚新植希望未来能为当地爱好戏曲的朋友继续提供精彩舞台，弘扬戏曲文化。今天的演出呢非常成功，作为我们这个过去三年里这么努力大家克服了很多困难，非常刻苦来研磨这个戏，我真是非常兴奋今后呢也希望能够经常的演出这样的剧目，然后把我们的票社办得更红火，让全这个侨社甚至全美的这些戏迷票友能够经常看到我们的演出。当天演出同时以 YouTube 直播传送到全球，喜爱戏曲的朋友可随时点阅回看全剧实况录影内容。